桃姐姐，我是海苔哥哥。Hello， 我是牛奶哥哥。爆米花是会跳舞的棉花，哔哔啵啵跳跃的雪花，大树下摇摇摆摆的脚丫，噼噼啪啪踩踩泥巴，喵喵在唱歌，找朋友来段儿冲走，小鸟和蜜蜂坐上气球，表情云朵试试魔咒，大大大风吹呀吹呀吹什么？软软的手上的七彩的花朵，绕着圈圈跑呀，找个位子坐，谁落单谁最后换你当怪兽。大大大风吹呀吹呀吹什么？身上的亮亮的银色水晶球，叽里咕噜祝你每天都快乐，手牵手大狗狗噼里啪啦碰。爆米花是会跳舞的棉花，哔哔啵啵跳跃的雪花，大树下摇摇摆摆的脚丫，噼噼啪啪踩踩泥巴，喵喵在唱歌，找朋友来段儿冲走，小鸟和蜜蜂坐上气球，表情云朵试试魔咒，大大大风吹呀吹呀吹什么？软软的手上的七彩的花朵，绕着圈圈跑呀，找个位子坐，谁落单谁最后换你当怪兽。大大大风吹呀吹呀吹什么？身上的亮亮的银色水晶球，叽里咕噜祝你每天都快乐，手牵手大狗狗噼里啪啦碰。大大大风吹呀吹呀吹什么？软软的手上的七彩的花朵，绕着圈圈跑呀，找个位子坐，谁落单谁最后换你当怪兽。大大大风吹呀吹呀吹什么？身上的亮亮的银色水晶球，叽里咕噜祝你每天都快乐，手牵手大狗狗噼里啪啦碰。大大大风吹呀吹呀吹什么？美美的手上的七彩的花朵，绕着圈圈跑呀，找个位子坐，谁落单谁最后换你当怪兽。大大大风吹呀吹呀吹什么？身上的亮亮的银色水晶球，叽里咕噜祝你每天都快乐，手牵手大狗狗噼里啪啦碰。猫咪点亮甜蜜小屋。哇，玩具都弄坏了！亮亮，你怎么可以把玩具都弄坏呢？哦，我知道了，你是想买新的玩具，所以故意把这些玩具弄坏的哈。才不是嘞！亮亮点点，嘿嘿，果冻姐姐，奶油哥哥好。 Hello， 你们好啊！哎，你们刚刚在说什么？什么东西坏掉啦？玩具坏掉了。哇，这些玩具怎么都被拆开了？都是亮亮拆的。哦，亮亮，你为什么把玩具都拆开来啊？因为我想知道这里面是什么啊，所以就把它拆开来了。哦，原来如此啊！可是你把这些玩具拆开之后就不能玩了耶。对啊，这些不能玩，还有其他的东西可以玩呐。哎呦，我真搞不懂你们男生哎，为什么都这么喜欢拆东西嘛？就是啊，男生都是破坏王。等等，其实啊，我们男生喜欢拆东西，有很大的原因都是想要研究清楚哦。研究清楚？没错，就是这样。还是男生了解男生。比如说啊，这台车子啊，它是由什么组成的？我们就会想要把它拆开来看一看，找答案哦。哦，是这样的。没错，所以现在呢，我是在找答案，不
不是在破坏玩具哦。谢谢奶油哥哥还我一个清白。不客气，亮亮。啊，可是这些拆坏的玩具就不能玩了，这样很可惜耶。对啊，对啊。哦，点点，你不用紧张，我们只要把拆下来的东西再装回去，就可以恢复原状啦。而且啊，跟你说，我们可以再破坏。再破坏？不是，是在研究的过程当中呢，可以学习到很多东西哦。是啊，我想伟大的发明家一定是常常破坏东西，所以才能发明出很棒的东西哦。这么说好像是真的耶。对呀，亮亮，我在跟你说哦，我们啊还可以帮车子呢再改变造型哦。改变造型，那要怎么改呢？奶油哥哥，你快教我啦！比如说啊，我们可以把这2台车子啊，它们的轮胎对调，造型就变得不一样哦。对耶，那奶油哥哥，我们快来试试看啦！好啊。这样看起来好像很有趣，我也想跟你们一起玩哎。那你帮我看一下这个对调可以吗？这个要怎么画？这好像有点难呢，因为它是卡在里面的。那这个装那个呢？哇，这不一样，这直升机啊，不然我们来做直升汽车好了。快教我！一起学跳舞。一起学跳舞。今天有果冻姐姐和哈密瓜哥哥要教大家一起来跳亚米王国。果冻姐姐先来示范第一个动作哦。现在我们要一起来踏步，1、2、3、4，接着变成一个嘴巴，我们要来吃东西喽。好，要换边，1、2、3、4，现在我们赶快跟着音乐来跳一次喽。我们把手举起来，洗洗手，手变大歪，变小歪。接下来比个棒，笑一笑，扭扭小屁股。现在跟着音乐来一次哦。牵牵手手，一起走进亚米的王国。聪明可爱，健康活泼，一起耍开动。红的绿的黄的白的，一口接一口。不偏食呀，不挑嘴呀，营养保护我。再来要端盘子喽，端零食，端可乐，记得刷刷牙，拍拍肚子，张大笑脸，最棒就是我。我们跟着音乐跳一次吧。酸酸的，刺刺的，柠檬丝的多。喝牛奶，吃肉肉，别忘记水果。吃零食，喝可乐，家去长虫虫。吃饱饱，傻呵呵，爱去小甜虫。接下来大拇哥转一转，大花变小花。你最棒，笑眯眯，摇一摇。再来一次哦，大拇哥转一转，大花变小花。你最棒，笑眯眯，摇一摇。现在赶快让我们跟着音乐来跳一次吧。脑筋动动，一起走进亚米的王国。练数游戏，跳舞唱歌都难不倒我。上上下下，左左右右，没事多运动。有元气呀，眼里亮呀，天天都快乐。今天的动作是不是都学会了呢？赶快来跟着哥哥姐姐一起来跳这首《亚米王国》。红红的，圆圆的，大圆红萝卜。
我吃要吹啊！哦，好，吹话啊！在吃爱吃爱做包。好啊，进来，阿公。走。阿公在吹啊！来咯 Yeah, here we go! 红灯老爷车载满幸福和欢笑，快乐的时候泡泡澡，无聊的时候泡泡床。从南到北，年轻到老，方向灯照在安全的依靠。晴天雨天，大街小巷，喇叭声叭叭叭叭叭叭叭。老爷车他眼睛不发光，大嗓门不说话。你要载我回家陪我玩，永远你最棒。阿公的眼睛闪闪在发亮，大嗓门爱说话。我学小狗汪汪逗你笑，永远你最样。中国，这个，阿公你吃要吹了，阿公的车要开了。阿公的老爷车加满勇气和梦想，晴天的时候泡泡澡，雨天的时候打水花，蜿蜒小路，美丽海岸，方向盘转啊转，无比的骄傲。晴天雨天，大街小巷，喇叭声叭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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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老爷车他眼睛不发光，大嗓门不说话。你要载我回家陪我玩，永远你最棒。阿公的眼睛闪闪在发亮，大嗓门爱说话。我学小狗汪汪逗你笑，永远你最样。老爷车哎呀跑不快，上面坐着两个大口袋。老爷车没有 CD、MP3， 可是有好吃的手巴掌。老爷车他眼睛不发光，大嗓门不说话，你要载我回家陪我玩。阿公我也要唱。阿公的眼睛闪闪在发亮，大嗓门爱说话，我学小狗汪汪逗你笑，永远你最样。老爷车他眼睛不发光，大嗓门不说话。你要载我回家陪我玩，永远你最棒。阿公的眼睛闪闪在发亮，大嗓门爱说话。我学小狗汪汪逗你笑，永远你最样。老爷车他眼睛不发光，大嗓门不说话。你要载我回家陪我玩，永远你最棒棒棒。阿公的眼睛闪闪的发亮，大嗓门爱说话。我学小狗汪汪逗你笑，永远你最样，永远你最样，永远你最样。听听成语故事。大家好，我是哈密瓜哥哥。今天哈密瓜哥哥要带大家一起来学习一句成语，叫做双管齐下。一手拿两支笔，同时一起画画。双管齐下指的是同时用两种方法来做事情。唐朝有一个很有名的画家叫张藻，他不仅爱画画，常常邀请其他的画家到家里做客，一起分享画画的心得。张藻在当时是个很有名还很受欢迎的人物哦。张藻最擅长的就是画山水风景，他画的石头、树木就好像是有生命力一样呢。哇，这棵树实在是太传神了，就像是真的一样哎。哪里，您太客气了。不，这不是客套。您看这朵花，哎呀，多生动啊，就像是富有诗意呢。您太夸奖啦。这幅画
我要。哎，这幅画我要，这我要，这我要。就这样，张枣的画在当时引起了轰动，许多贵族都抢着收藏张枣的画，并且以家中挂有张枣的画当成是一种骄傲呢。张枣最擅长的是画松树，据说啊，他画的松树非常的神奇哦。张枣可以同时手拿2支笔一起画画，一手画的是茂密的树叶，另外一只手却画的是枯萎的树枝。哇，这实在是太神奇了！天哪，这简直就是神的作品啊！大家对张枣可以同时手拿2支笔画画感到相当的佩服，称赞他是双管齐下的高手。后来大家就用双管齐下来比喻，同时用2种方法来做事情。比如说，想要身体健康，一定要饮食、运动同时进行，双管齐下才有效哦。这样子大家了解“双管齐下”这句成语了吗？成语故事，下次见。小朋友，关门跟开门的时候，有没有记得要轻轻的呢？轻轻的开门跟关门，才不会砰的一声吓到别人哦。某某欢乐谷，我们下次见。今天、明天、大后天，每天都在你身边。左上圆圆向日葵，光光蓝蓝的海面。阴天、雨天、大晴天，快到我们的世界。串串天天全上脸，美丽的梦都实现。Oh oh oh happy day， 我最喜欢你的笑脸，开心的玩，开心的飞，手牵着手去探险。Oh oh oh happy day， 我超喜欢你的笑脸，用力的笑，用力的飞，约好了明天再见，约好了明天再见。Happy happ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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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ay， 今天、明天、大后天，每天都在你身边。左上圆圆向日葵，光光蓝蓝的海面。阴天、雨天、大晴天，快到我们的世界。串串天天全上脸，美丽的梦都实现。Oh oh oh happy day， 我最喜欢你的笑脸，开心的玩，开心的飞，手牵着手去探险。Oh oh oh happy day， 我超喜欢你的笑脸，用力的笑，用力的飞，约好了明天再见，约好了明天再见。喜欢你的笑脸，开心的玩，开心的飞，手牵着手去探险。